什么？师尊被你打伤，我姐姐差点被你害死，你还有脸在这儿继续读书吗？你是不是想害死我们所有人啊？我不是。怎么着？叫你的魔族同党过来收拾我们呀？为什么？哎，你站住！你到底要干什么？ 算了，未知他也不是故意的，他只是被魔族附体罢了，我又怎么能怪他呢？三小姐，实在是对不住。你闭嘴！姐姐、啊，你就是太善良了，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还帮他讲话？怎么书院里那么多人不附身别人，偏偏就附身他呢？就是、啊，是、啊。你还好、啊？要不要回去休息一下？嗯。 大家都听着，这个未知打小就神神叨叨的，谁接近他谁就要倒霉。之前啊，我们以为他只是得了癔症，现在想想，他就是那个天生招邪的扫把星。哼，依我看呀，他早就被魔族迷了心性了。所以，我奉劝大家，想活命的都离他远点儿。 怎么就没负别人，就负了他呢？没错，他就是扫把星。青月说的不会是真的吧？哎呀，不管是不是我做还是离他远点。没准真中多了呢。人人爷爷，啊、娘，你别打阿、啊、姐！你干嘛拦着呀？若不是因为他，你怎么可能还没有出世就没了亲爹和阿爷？ 又怎么可能过上这糟心的日子呢？难道真的是我克死了爷爷和爹爹吗？ 你们以为魔族法力是你们这些凡人可以抵御的吗？你敢不敢试一试？现在未知身上毫无魔气残留，他和你们一样，都是普通的凡人。此番魔族作祟，书院上下皆为受害者，也包括未知。因此，从此刻开始，一。 缓解，不得同柴相欺，出行尽量结伴。二，警惕，有可疑情况，立刻向我汇报。是是是。是是是今日休克一天，魏灵月，你随我来。 小姐，我是未知，我是来赔罪的。三小姐，我给你煲了汤，还是热的，要不你把门打开，我放进去就走。 三小姐，你是不是还在生我的气啊？对不起，真的对不起。之前在魏府的时候，也就你对我和颜悦色，还在成人礼上帮过我。之后到了书院，也是你帮着我、护着我，结果我还伤了你，真的对不起。 谢院长，未知，今天这件事错不在你，你不必如此自责。其实同学们说的并非全错，我从小确实异于常人，能看见别人看不见的邪魔妖灵，因此吃尽了苦头。 院长，嗯，哎，请您传授我仙法，驱除身上的异象。我就想做个正常人，不想身边的人遭受祸患。来,来，起来，孩子，来，起来。孩子，我真的帮不上你。我修行，不是为了驱魔制服。 也不为了炼丹长生，甚至我也不会那些眼花缭乱的法术。我修行只是为了悟道。何谓人道？何谓天道？能把这些问题想明白，我就不枉我一生的修行了。但有一句话我送给你：所谓异象，或许。 并非邪能，而是天命。您是说我注定如此？真的没救了吗？你有你的宿命，这或许是一种束缚，或许是一种责任。我不懂。待到遇见。 你自然就懂了。是。哎，孩子，你手上这玉链是从何处得来的呀？嗯，捡的。你和顾城老城主顾怀轩是什么关系？不认识。这条玉链。 非同一般，怎是随随便便能捡到的呀？嗯，小时候闹战乱，然后我跟我娘在逃荒的路上捡的，本来就拿去当铺当了，人家说这石头不值钱，我觉得好看就戴上了。那院长您先休息，我就先走了。 看来又是那个师尊搞的鬼！啊哎、别别别别别！我我我我我！怎么又是你？你还没走？啊、不是，我就想吓你一下。你看你把我的脸画成这样！哎呀，你就别添乱了。跟你说了这很危险，你快走。除非你帮我擦干净可就惨。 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这个你这个妖精还在这胡闹！师尊这次是真的下令要驱魔逐妖了，你这要真被抓到了，我可救不了你。就那个师尊，你以为我怕他？我可是妖族王子，你以为我打不过他？你就是打不过他。我打不过，他，我怎么打不过他？哎，你还不相信我能打过他是不是？我走啊！ 走啊！若是在这世间，你遇到一位令你心动不能自拔的女子，你一定要不择手段把她留住。心动不能自拔的女子。 到底怎么回事、啊？你说，好奇怪啊！ 三小姐。 魔族，魔族入侵了！是魔族！大家先冷静一下，啊啊、冷静一下。你们女同学都先回屋，我们去看看。啊，好。我也要去。<好好 S 2> 姐姐还在东院，我要去救姐姐。你放心，我们会去救她的。我来保护好她。哎。哎，我也要去。快，姐。你让开。啊啊、看来，没有人在意你的死。 你就是那个蓬莱仙使，你是魔族大尊，把魏灵月交出来，我可以饶你不死，收手吧，我不喜杀戮。 大尊，不好了，花荣不见了！你给我等着，凤凰，我势在必得！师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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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尊尊未知他没事吧？他没事。刘畅，把未知送回去吧。嗯，好。 灵月呢？我在这儿。灵月，你没事吧？多谢师尊，多谢各位同学，你们的恩情，我没齿难忘。 魔族大尊都已经亲自出马了，看来魏凌云却是凤凰无疑了。只是他又为何匆匆离去？大尊饶命！斐润，此事万分蹊跷。我一直盯着华容，寸步未离，但这华容好端端的就消失了？ 那你还不去找？无论他在三界哪个地方，都要给我翻出来。是。 你醒了，三小姐，你没事吧？觉得哪里不舒服吗？三小姐，我没事。你为了救我，差点连命都没了，是我的错。可是师尊让我躲在结界里，我也不敢违背师命。最危险时，我也没有和你们并肩作战，还让你舍命救我。 真的是对不起，没有没有没有，能护你周全，我可高兴了。有什么可高兴的？师<世>尊，魏凌月，没有我的允许，不得离开东院。做的不错，你快回去吧。是。为之，你的性命。 是用来逞强的，以卵击石，螳臂当车，罔顾自己性命，罚抄仙品功法三百遍。但太多了吧？嗯、真香、嗯啊！干嘛呀？你吓死我了你、啊！你。哎呀，我这不是听说你被魔族打伤了吗？所以想过来看看你。 看我干什么？又跟你没关系。也是啊，哎，跟我有什么关系呢？你说你又不是凤凰，我来找的是凤凰，这你受伤了，我为什么伤心呢？嘀嘀咕咕说什么东西？我劝你赶紧走。我告诉你，师尊在我们这个书院随时都可能出现的。哎，来，我给你捏一下，痛死我了。有没有舒服点？ 丝毫没有，你再试一次嘛！我不是。你再试一次。站住！站住！我给你换一个。哎、啊，你再试一次啊！是，你快、啊